车辆行驶了一个多小时后，就到达了可可西里无人区。这里大多是冻土路段，随着气温的变化，路基会在冷冻和解冻之间循环变化，所以路面经常出现塌陷、沉降甚至扭曲。即使铺了柏油，也是坑坑洼洼、颠簸不断。而且在可可西里无人区，意外情况频发，牦牛、绵羊、野驴，甚至是藏羚羊，经常会穿越公路，所以汽车兵们需要格外注意动物的突袭。